好，还要带你来关心访美第四天，金普聪呢先在华府会晤了国会议员，又赶到了纽约来出席马吴纽约造势大会，会场还来了一位神秘嘉宾哦，是谁？就是呢马二姐，她跟这个鲜少曝光的丈夫一起现身。两箭六枪，第三次。金普聪临时充当起拍卖官，头一回喊价，看得出来难免有些不习惯。但马总统的一件亲笔签名 T 卖到台币90000块，马四喜陪伴。访美行的第四天，正式和蔡英文同个场地较劲。金普聪华府赶到纽约，一天之内连赶两个城市。而在纽约的后援会上面，神秘嘉宾马乃西。谢谢大家对英九的情意相挺。民进党的主席蔡英文也会来纽约造势，会不会觉得这样蓝绿都在美国外面？谢谢你们的关心。定居纽约的马二姐穿着一身红，还带着丈夫一同出席，替马总统来拉票。自家人很低调，不愿意多说选情，但到了纽约，金普聪批菜可是在加码。他面对的不是我，也不是我们的竞选办公室，他要面对的是所有的选民。蔡英文主席大概以前不常常被检验，所以他不习惯被检验。我们现在发现他不喜欢被检验。台上台下火力都不小，而冲着金普聪来访，还有大陆民众举牌来搅局，让现场的气氛有些尴尬。同个时间、同个场地，都在美国，蓝绿双方展开美国的选战布局。中讯社李世界，美国纽约采访报道。